下一个，苏池，介绍一下你自己，还有你的理想型。导演不耐烦的声音透过镜头传来，我慢悠悠地掀起眼皮，刺眼的阳光让我眯了眯眼。碧海、蓝天、沙滩，还有一排排亮到晃眼的摄像机，以及6个衣着光鲜、表情各异的年轻男女。我，苏池，一个时薪800的危机公关，在连续加班72小时后，光荣地穿进了一本我看过的无脑恋综小说里，还成了里面下场最惨的那个炮灰女配，也叫苏池。原主是个18线小明星，为了红，带资进组参加这档名为《心动孤岛》的直播恋综。她的人设是痴恋男主顾琛的舔狗，作用是不断用自己的愚蠢和恶毒去衬托女主林婉的善良美好。最后，她因为陷害林婉不成，反被揭穿，被全网报道精神失常，凄惨退圈。而现在，剧情才刚刚开始，直播弹幕已经刷疯了。来了来了，我最期待的修罗场环节。这个苏池我知道，18线胡咖，之前就一直捆绑我们家顾影帝炒作，这次居然追到综艺里来了，真不要脸。快看他的眼神，直勾勾地盯着顾琛，口水都要流下来了吧？坐等他表白顾琛，然后被无情打脸，哈哈哈！所有人都等着看我的笑话。坐在我对面的林婉，也就是本书女主，正用一种担忧又无辜的眼神看着我，嘴角却压着一丝难以察觉的得意。她穿着一身白色连衣裙，长发飘飘，清纯的像一朵不染尘埃的小白花。苏池，你别紧张，慢慢想，我们不催你。她柔声细语，仿佛真的是在关心我。弹幕又是一阵狂夸，婉儿真是人美心善，不像某些人只会用下三滥的手段博眼球。我懒得理会这些，连续工作72小时，我的精神和身体都处在报废边缘，现在只想找个地方躺下，睡到天荒地老。什么男主女主，什么剧情任务，都给我滚远点。我拿起面前的话筒，对着镜头，面无表情地开了口。苏池，22岁，职业是艺人，没什么才艺，爱好是睡觉。现场一片寂静，导演的眉头皱了起来，这跟台本上写的完全不一样。台本上他应该激动地介绍自己，然后含情脉脉地对着男主顾琛说一大段酸掉牙的告白。那你的理想型呢？副导演硬着头皮追问。我打了个哈欠，困得眼泪都快出来了。我的理想型，我懒洋洋地扫视了一圈，目光从影帝顾琛那张帅的人神共愤的脸上划过，最后落在了旁边那棵高大的椰子树上。得像他一样。所有人，包括直播间里的几百万观众，都愣住了。椰子树，这是什么离谱的比喻？林婉最先反应过来，她捂着嘴轻笑一声，天真的问：苏池，你的意思是，你的理想型要像椰子树一样高大挺拔吗？他这是在给我找补，想继续维持我痴迷顾琛的人设。弹幕立刻跟上，肯定是这个意思。顾影帝身高188，可不就是高大挺拔？我就说他3句不离顾琛，真下头。我瞥了林婉一眼，扯了扯嘴角。不，我慢悠悠地吐出一个字，然后继续说道：我的意思是，他得像椰子树一样安静，不会说话，永远待在原地，不来烦我。最重要的是，在我需要的时候，他能掉个椰子下来给我砸开喝，而不是问我你没事吧，多喝热水。全场死寂，直播间的弹幕在停滞了3秒后瞬间爆炸。我他妈听到了什么？他说的这是人话吗？靠，虽然很离谱，但为什么我觉得有点道理？哈哈哈哈哈！对不起，我本来是来骂他的，但是真的有点好笑。前面的你不是一个人，掉个椰子而不是多喝热水，这话简直说到我心坎里了。林婉脸上的笑容彻底僵住了。坐在主位的影帝顾琛一直冷着脸，没什么表情，此刻也忍不住挑了挑眉，深邃的眼眸里闪过一丝诧异。导演在监视器后面差点把耳机给捏碎。苏池，你搞什么鬼？按台本走。他的咆哮通过微型耳机传进我的耳朵，震得我耳膜生疼。我掏了掏耳朵，直接把那个嗡嗡作响的玩意儿扯下来，随手扔进了沙子里。世界终于清静了。去他妈的台本，老娘要睡觉。导演的脸黑得像锅底，但他不能在直播里发作，只能眼睁睁看着我这个最大的爆点彻底失控。自我介绍环节草草结束，接下来是第一个任务，分组搭建未来3天要住的庇护所。分组方式是男选女，节目组一共请了4男3女，除了我和林婉，还有一个走性感御姐路线的女歌手叫陈飞。4个男嘉宾分别是顶流影帝顾琛、阳光剑气的小奶狗偶像周宇、搞笑男谐星大鹏，还有一个是海归精英律师秦朗。按照原剧情，顾琛和周宇都会选择林婉，上演一出经典的2男争1女戏码，为他万人迷的人设添砖加瓦。而我则会因为无人选择而陷入尴尬境地，最后被节目组强行塞给同样没人选的搞笑男大鹏。果然，选择开始，顾琛几乎没有犹豫，目光就落在了林婉身上。但还没等他开口，他身边的周宇就抢先一步，举着2根树枝跑到林婉面前，脸颊微红：婉儿姐，我想和你一组，我会努力干活的。少年偶像的直球攻击让直播间瞬间沸腾。小奶狗好勇，我磕到了。顾影帝怎么办？顾影帝还没选呢。修罗场，这就是修罗场吗？林婉露出受宠若惊又十分为难的表情，她求助似的看向顾琛，眼眶红红的，仿佛谁选了他都是对另一个的辜负。顾琛的眉头微不可察的皱了一下，他这种天之骄子大概率是第一次被人抢先，而我则找了个阴凉的角落，靠着一块大礁石，已经开始犯迷糊了。好吵，他们能不能快点？选谁不是选，搭个棚子而已，搞得像抢亲一样。也许是我的眼神太过赤裸裸，顾琛的目光忽然转了过来，和我对上了。
他的眼神很深，带着探究。我懒得琢磨他什么意思，冲他摆了摆手，用口型说了2个字：快点。顾琛，他似乎是噎了一下，然后在所有人震惊的目光中，他迈开长腿，径直朝我走了过来。你跟我一组。他的声音低沉悦耳，带着不容置喙的命令。我……直播间，林婉儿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。卧槽，什么情况？顾影帝选了苏池？剧本，绝对是剧本，肯定是苏池带资进组，强行改了剧本。优了，资本的力量真恶心，我们家哥哥被迫营业。可是你们不觉得刚刚苏池那个不耐烦的表情很真实吗？他好像真的不想跟顾琛一组啊。前面的你醒醒，他怎么可能不想？他做梦都想。我确实不想。顾琛这个人在原书里就是个麻烦的集合体，他高冷多疑，自带所有女人都爱我的霸总光环，跟他一组绝对是 debuff。我只想跟搞笑男大鹏一组，他一看就是那种会默默干完所有活，还能讲段子逗我开心的怨种搭子。我拒绝，我干脆利落地说。顾琛的脸色第一次出现了明显的裂痕。理由？你看起来很麻烦。我诚实的回答，搭个庇护所而已，我一个人就行，不需要搭档。顾琛被我噎得说不出话，一张俊脸黑了又青，青了又黑，精彩纷呈。直播间的弹幕已经笑疯了，哈哈哈哈！对不起，虽然很心疼顾影帝，但我真的忍不住了。你看起来很麻烦，苏池，你是我的互联网嘴替吧？这姐们是真虎啊，她是真的不想红吗？这可是顾琛啊！我开始觉得这个综艺有意思了，这个苏池有点东西。最后，在导演几乎要冲出来掐死我的眼神威胁下，我还是被迫和顾琛组成了一队，林婉儿和周宇一组，剩下的陈飞和秦朗一组，搞笑男大鹏落单，负责后勤。分组完毕，开始领取工具。节目组只提供最基础的砍刀和绳子。林婉看着那把锈迹斑斑的砍刀，吓得花容失色。天啊，这个要怎么用啊？好危险！周宇立刻护在他身前，婉儿姐别怕，我来。这种粗活交给我。两人一个柔弱不能自理，一个拼命表现男子气概，互动甜蜜。弹幕又是一片 KSWL， 磕死我了。轮到我们组。顾琛看了一眼那堆工具，又看了一眼昏昏欲睡的我，冷着脸问：你会用？不会。我回答的理直气壮。我当然会，我好歹也是个危机公关，野外生存培训是基础课。但这不代表我要在他面前表演，能躺着，绝不站着。顾琛的额角青筋跳了跳。那你准备干什么？精神上支持你。我说。顾琛，他深吸一口气，像是认命了一般，自己上前拿了工具。我抱着一捆绳子，跟在他身后，找了块干净的沙地，坐下，开始编手链。是的，用节目组给的救命绳索编手链。我他妈，我真的看不懂苏池了。他在干什么？他在用搭房子的绳子编东西玩。顾影帝的脸已经黑成炭了，换我也疯了，摊上这么个猪队友。苏池滚出节目组，不要拖累我们哥哥。可是你们不觉得他编的还挺好看的吗？顾琛确实快疯了，他一个人砍木头打地基，忙得满头大汗，回头一看，我悠哉悠哉地坐在树荫下，已经编好了一个漂亮的同心结。苏池，他咬牙切齿地喊我的名字。我抬起头，一脸无辜。你在干什么？编绳子。我晃了晃手里的成品，你看挺好看的吧？等下送你一个。顾琛的拳头硬了，我感觉他下一秒就要把手里的木头砸到我头上来。就在这时，林婉和周宇那边突然传来一声惊呼：啊，出事了！周宇砍树的时候不小心用力过猛，木头反弹回来，擦伤了林婉的手臂，伤口不深，但见了血。林婉的眼泪瞬间就下来了，梨花带雨，我见犹怜。婉儿姐，周宇吓坏了，扔下砍刀就冲过去，手足无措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你怎么样？我没事。林婉摇着头，声音都在发颤，不怪你，是我自己不小心。他越是这么说，周宇就越是自责。摄制组也立刻围了上去，队医提着医药箱跑过来，场面一度非常混乱。天哪，婉儿受伤了，周宇也太不小心了吧，毛手毛脚的，心疼死我了。婉儿那么善良，肯定不会怪他的。快看苏池的表情，他居然在笑。卧槽，真的，他在笑，他怎么这么恶毒啊？我确实在笑，因为这一幕在原书里一模一样。这就是林婉的惯用伎俩，利用一些无伤大雅的小意外来凸显自己的柔弱、善良和万人迷属性。你看，现在不光周宇对他愧疚心疼，就连不远处的秦朗都露出了担忧的表情。而我这个恶毒女配，则会因为幸灾乐祸的表情被镜头捕捉到，而被骂上热搜。一切都按照剧本在上演。可惜，现在的苏池不是原来那个了。顾琛也停下了手里的活，皱眉看着那边的情况，不过是擦破点皮。他低声说了一句，语气里带着一丝不以为然。我有些意外地看了他一眼，这位哥好像也不是那么眼瞎。走吧，我们也过去看看。我站起身，拍了拍屁股上的沙子。顾琛用一种你还会关心别人的眼神看着我，我没理他，径直走了过去。怎么样了？严重吗？我挤进人群，一脸关切地问。队医正在给林婉儿处理伤口，其实就是拿酒精棉消了消毒，再贴个创可贴的事。林婉儿看到我，眼里的泪水更多了，她瑟缩了一下，仿佛我是什么洪水猛兽。我没事，苏池姐，你别担心。这话说的好像我平时都爱欺负她一样。我心里翻了个白眼，面上却更加担忧了。
怎么会没事呢？都流血了。周宇，你也太不小心了。我话锋一转，对着一脸愧疚的周宇，大庇护所这么危险的活，怎么能让婉儿在你旁边待着呢？万一伤到脸怎么办？他可是演员啊。周宇被我说的头都抬不起来了，一个劲儿的道歉。林婉儿的脸色也微微变了。我这话表面上是为他好，实际上却是在点出他什么都不干，只在旁边添乱的事实。不行，这太危险了。我一脸严肃地继续说，为了大家的安全着想，我建议在进行砍树、搭建等危险工作时，林婉儿小姐应该待在至少5米以外的安全区域。我转向导演的方向，大声问导演，你觉得我这个提议怎么样？安全第一吗？导演，他能说什么？他敢说安全不重要吗？弹幕再次炸了。噗，虽然苏池的表情很讨厌，但他说的好有道理，我无法反驳。安全距离5米，哈哈哈哈，这是把林婉儿当成什么易碎物品了吗？我怎么感觉苏池是在内涵林婉儿啥也不干还碍事啊？是我的错觉吗？前面的你不是一个人，这简直是高级黑啊！林婉儿的脸一阵青一阵白，她想反驳却找不到任何理由，毕竟我是打着为她好的旗号。最后她只能咬着唇，委委屈屈地说，好，我知道了，谢谢苏池姐关心。不客气。我拍了拍她的肩膀，语重心长，好好待着，别乱跑，给我们加油就行。你负责貌美如花，我们负责汗流浃背。说完，我潇洒地转身走人，深藏功与名，留下林婉儿在原地，差点把一口银牙咬碎。回到我们自己的地盘，顾琛正用一种全新的、复杂的眼神看着我。他似乎想说什么。别说话。我打断他，抓紧时间干活，天快黑了。说完，我扔掉手里编了一半的绳结，拿起另一把砍刀，走到一堆被顾琛砍好的木头前，开始熟练地削去枝丫，处理接口。我的动作干净利落，没有一丝多余的花哨，一看就是老手。顾琛彻底愣住了，他看着我，又看了看我之前坐着发呆的地方，眼神里的困惑几乎要溢出来。你不是说你不会吗？哦，我头也不抬地回答，我刚刚突然想起来，我好像是会的。顾琛，他大概这辈子都没见过我这么理直气壮的骗子。有了我的加入，我们组的进度一日千里。顾琛负责体力活，砍伐和搬运足够粗壮的木材作为主梁，我则负责技术活，利用绳索和木头本身的结构，搭建一个稳固的 A 字形框架。我的手法非常专业，绳结打得又快又牢，每一根木头的角度都经过了精确的计算。顾琛从一开始的震惊到后来的默契配合，我们两人几乎没有交流，但效率却是全场最高。直播间的风向也悄然发生了变化。卧槽，苏池是建筑系的吗？他搭的这个也太专业了吧？那个绳结是叫双套结吗？我之前学户外拓展的时候学过，超级牢固。跟他一比，隔壁周宇和林婉儿简直像在玩过家家。顾影帝好像也看呆了，他俩配合的好默契啊，一句话不说就知道对方要干嘛。这算不算另类的 CP 感？高冷霸总和全能咸鱼。天色渐暗时，我们的庇护所已经初具雏形，一个稳固的 A 字木屋框架足以容纳2个人躺下。而另一边，林婉儿和周宇的爱巢还只是一堆杂乱无章的木棍。陈飞和秦朗那一组倒是搭了个大概的形状，但看起来摇摇欲坠，一阵风就能吹倒。晚饭时间到了，节目组送来了今天的晚餐，每组2条活鱼，需要自己处理和烹饪。林婉儿看着在桶里活蹦乱跳的鱼，又吓白了脸。这个要怎么弄啊？她可怜兮兮地看着周宇。周宇挠了挠头，也是一脸为难。我没杀过鱼啊。于是这对神仙眷侣只能对着2条鱼发愁。陈飞和秦朗那边也差不多，2个都是养尊处优的主，对着活鱼束手无策。最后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若有若无地飘向了我们这边，确切地说，是飘向了正在专心研究怎么把屋顶铺得更严实的我。顾琛把鱼桶拎到我面前，言简意赅，你来。经过1下午的合作，他已经对我什么都不会的言论产生了免疫，并且自动默认我什么都会。我瞥了一眼那2条鱼，叹了口气，当咸鱼好难，总有人逼我加班。处理可以，但我有条件。我说，你负责生火。我指了指不远处的一堆枯枝，我要旺火。可以。顾琛点头。于是，在几百万观众的注视下，我上演了一场徒手刮鳞、开膛破肚的绝活。我的动作快、准、狠，没有丝毫犹豫，3下5除2就把2条鱼处理得干干净净，然后串上削好的树枝，架在顾琛升起的火堆上。整个过程行云流水，充满了原始而暴力的美感。直播间已经疯了。妈妈问我为什么跪着看直播，苏池，你到底还有多少惊喜是朕不知道的？这杀鱼的手法比我家楼下菜市场的王大爷还熟练。他真的不是什么特种兵退役来体验生活的吗？我现在严重怀疑，把他一个人扔在荒岛上，他能过得比在城市里还滋润。香味很快就飘了出来。我没放任何调料，只是单纯的火烤，但鱼肉本身的鲜美被激发出来，引得人食指大动。隔壁几组的人都眼巴巴地看着我们手里的烤鱼，喉结上下滚动。大鹏最先忍不住凑了过来，搓着手，一脸谄媚，池姐，顾哥，香，真香啊！想吃？我挑眉，想。大鹏点头如捣蒜，拿东西来换。我说我们庇护所还缺点茅草铺屋顶，你去弄一捆，换半条鱼。大鹏一听，眼睛都亮了，好嘞，没问题。说完，拔腿就跑去割茅草了。有了大鹏做榜样，其他人也坐不住了。秦朗和陈飞也过来交涉，最后用他们仅有的2瓶饮用水换了1条鱼。
只剩下林婉儿和周宇。周宇也想过来，却被林婉儿拉住了。我们自己想办法。他咬着唇，倔强地说：“我就不信，离了他，我们就要饿死。”他的人设是清纯小白花，不是没骨气的乞丐。他不能在镜头前向我这个死对头低头。于是周宇只能硬着头皮拿起刀，对着桶里的鱼比划了半天，最后鱼没杀死，反而被鱼尾甩了一脸水，狼狈不堪。直播间的弹幕充满了快活的空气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对比太惨烈了。林婉儿是想维持人设不崩，结果把自己作死了。我宣布，苏池才是这个岛上的生存王者。跟着池姐有肉吃。夜幕降临，我们这边吃着鲜美的烤鱼，躺在铺着柔软茅草的坚固木屋里看星星，而林婉儿那边只能饿着肚子，挤在周宇搭起来的四面漏风的窝棚里，瑟瑟发抖。第一天的直播在这样强烈的对比中落下了帷幕，而井号苏池、荒岛生存王者井号和井号心疼林婉儿井号两个词条双双登上了热搜。只不过前一个词条下的评论是哈哈和不明觉厉，后一个词条下的评论除了粉丝的控评，还夹杂着越来越多不和谐的声音。有什么好心疼的？自己做的，就是啥也不会还死要面子，饿死活该。我以前还挺喜欢他的，觉得他很清纯，但今天看了直播，怎么感觉有点装？舆论的风向正在悄然逆转。第二天一早，我是被一阵嘈杂声吵醒的。我的项链不见了！是林婉儿的尖叫。我烦躁地揉了揉眼睛，从茅草堆里坐起来。顾琛已经醒了，正靠在木屋的柱子上，冷眼看着不远处的闹剧。只见林婉儿披头散发，眼眶通红，发疯似的在他的窝棚附近翻找着什么。怎么了，婉儿？周宇一脸关切地问。我的项链不见了。林婉儿带着哭腔说，那是我妈妈留给我唯一的遗物，对我非常重要。一听是妈妈的遗物，事情的性质立刻就变了。所有人都围了过去。什么时候发现不见的？秦朗冷静地问。就刚刚。我醒来一摸，脖子上就空了。林婉儿哭得上气不接下气，肯定是昨天太乱了，不知道掉在哪里了。她一边说，一边用眼角的余光狠狠地剜了我一眼，那眼神里的怨毒和暗示毫不掩饰。来了！原书中最经典的一出栽赃陷害大戏提前上演了。在原剧情里，林婉儿会丢失这条项链，然后通过各种蛛丝马迹将嫌疑引到原主身上，最后在她自己的行李中无意间翻出了这条项链，坐实了原主偷窃的罪名。这一招虽然老套，但极其有效。妈妈的遗物加上清纯玉女被欺凌，足以让原主被钉在耻辱柱上，永世不得翻身。直播间的弹幕已经开始带节奏了。妈妈的遗物，那也太重要了吧，一定要找到啊！昨天就苏池和他不对付，不会是他拿的吧？细思极恐。苏池昨天就表现得很反常，说不定就是为了今天的陷害做铺垫。肯定是他，他极度玩。这种恶毒的女人，快滚出节目组！看着林婉那副我好惨但我好坚强的白莲花演技，我打了个哈欠。危机公关的第一课，当脏水泼来时，永远不要自乱阵脚。我慢悠悠地走过去，看着还在卖力表演的林婉，问了第一个问题：你确定是掉了，而不是自己收起来了？林婉身体一僵，随即哭得更凶了。苏池姐，你怎么能这么说？那是我妈妈的遗物，我怎么可能乱放？哦，我点点头，问了第二个问题：那你记得最后一次见到她是什么时候吗？有没有照片或者视频可以证明？这话一出，林婉愣住了。节目是全程直播的，她昨天一直戴着项链，这都是有据可查的。但她不能这么说，因为她要陷害我，就必须把项链丢失的时间模糊化，最好是昨天晚上大家都在睡觉的时候。我不记得了。她眼神闪烁，支支吾吾地说，昨天太累了，我可能睡前摘下来了，然后就睡前摘下来了。我抓住了她话里的漏洞，步步紧逼，摘下来放哪里了？你的庇护所四面漏风，沙地上也没有任何盒子或者袋子，你把一条那么贵重的项链随手放在沙子里睡觉。我的声音不大，但逻辑清晰，字字诛心。林婉被我问得哑口无言，脸色煞白。她没想到我非但没有惊慌失措地为自己辩解，反而像个审讯官一样冷静地分析起了案情，这完全打乱了她的计划。直播间的风向也开始变得微妙。咦，苏池说的有道理啊，谁会把那么重要的项链随便放沙子上？林婉的表情好奇怪，她是不是在撒谎？不会吧，她为什么要撒谎？拿自己妈妈的遗物开玩笑？既然你自己都说不清，那我们就只能求助节目组了。我转向导演的方向，朗声说道：导演，为了证明我的清白，也为了帮林婉小姐找回妈妈的遗物，我申请调取昨天晚上我们所有人庇护所周围的全部监控录像，尤其是……我顿了顿，目光直视着林婉，一字一句地说，林婉小姐自己庇护所门口的那个机位。我相信摄像机是不会撒谎的。此话一出，林婉的血色瞬间从脸上退得一干二净。她怎么也想不到我会提出调监控，那个机位肯定拍到她半夜偷偷摸摸把项链藏起来的画面。如果真的公布出来，她就全完了。不行！林婉几乎是尖叫着喊出了这两个字。她的反应太过激烈，让在场所有人都愣住了。为什么不行？我好整以暇地看着她，眼神里带着一丝玩味。你不是想找回项链吗？看监控是最直接有效的方法。林婉的嘴唇哆嗦着，大脑飞速运转，试图找一个合理的借口。那是我睡觉的地方，是我的隐私，怎么能随便给别人看？她急中生智，抓住了隐私这根救命稻草。隐私？我笑了，
林小姐，我们现在是在录制一档24小时直播的真人秀，你跟我谈隐私？从我们踏上这个岛开始，我们就没有隐私了？还是说你的庇护所里有什么比妈妈的遗物更重要、更见不得光的秘密？我的话像一把刀子，精准地插进了他的要害。直播间里，原本还在为林婉说话的粉丝也开始动摇了。确实啊，这是直播综艺，哪来的隐私？他反应这么大干嘛？心里有鬼？我怎么感觉这事儿有反转呢？该不会是林婉自导自演吧？眼看舆论就要失控，林婉的经纪团队在场外肯定急疯了。很快，导演的声音就从广播里响了起来，试图和稀泥。嗨嗨，各位嘉宾，大家稍安勿躁。关于项链的事情，我们节目组会协助调查，但是调取监控涉及流程问题，需要一些时间。我们还是先进行今天的任务吧。不行，这次开口的是顾琛，他从头到尾都冷眼旁观，此刻却站了出来，走到了我的身边。他的立场不言而喻，这件事必须现在解决。顾琛的声音不大，却带着一股不容置喙的威压。我的搭档不能不明不白地背上小偷的嫌疑。在真相水落石出之前，我和苏池拒绝参与任何任务。他的话掷地有声，直播间彻底沸腾了。顾影帝，他站出来了，他站在苏池身边了。我的搭档，这4个字也太苏了吧！我不管，这对 CP 我锁死了。霸气护妻，这才是真男人，比那个只知道和稀泥的节目组强多了。导演的脸都绿了。顾琛是这个节目最大的咖，是收视率的保证。他要是罢录，这节目就不用玩了。压力瞬间给到了导演和林婉这边。林婉的脸色惨白如纸，他求助地看向导演，希望他能帮自己压下这件事。但导演现在也是骑虎难下，一边是资本力捧的新人，一边是得罪不起的顶流，两相权衡，他最终还是选择了妥协。好，我同意调取监控。导演艰难地开口，但是为了保护嘉宾的隐私，我们只截取相关片段，在小范围内核实。可以。顾琛点头。我不同意。我再次开口，否决了这个提议。所有人都看向我，为什么要小范围？我环视一圈，目光扫过在场的每一个人，最后落在镜头上。这件事从一开始就是在直播镜头前发生的。现在有几百万观众怀疑我是小偷，如果只是你们几个人小范围的还我一个清白，那这盆脏水我就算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。所以我要求当众播放，就在这里，当着所有人的面，把昨晚的录像一帧不漏的公之于众。我的声音铿锵有力，掷地有声。我要的不是一个私下的道歉，而是一个公开的审判。我要让林婉当着全国观众的面，为她的谎言和陷害付出代价。林婉浑身一软，几乎要瘫倒在地。她知道一切都完了。导演最终还是拗不过我和顾琛的坚持，让人搬来了一台大屏幕。技术人员在紧张地操作着，所有人都屏住了呼吸，等待着审判的来临。林婉的脸色已经不能用惨白来形容了，她整个人都在发抖，眼神涣散，仿佛已经被抽走了灵魂。周宇还想上去安慰她，却被她一把推开。她现在恨透了所有人。很快，画面出来了，屏幕上被分成了几个格子，分别是几个庇护所门口的夜视监控画面。时间从昨晚大家各自回屋睡觉开始。一开始，画面很平静，大家都在睡觉，岛上一片寂静。时间1分1秒的过去，就在凌晨3点左右，林婉那个格子的画面动了。只见她小心翼翼地从窝棚里爬了出来，鬼鬼祟祟地观察了一下四周，确认所有人都睡熟了之后，她从口袋里掏出了那条所谓的妈妈的遗物。然后他走到离自己庇护所不远处的一块礁石旁，挖了坑，把项链埋了进去，还用沙子仔细地盖好，做上了一个不甚明显的标记。做完这一切，他又蹑手蹑脚地回到了窝棚里。整个过程被高清摄像头拍得一清二楚，真相大白。现场一片死寂，所有人都用一种难以置信的眼神看着林婉。谁也想不到，这个外表清纯柔弱、口口声声妈妈的遗物的女孩，竟然能做出如此卑劣恶毒的事情。直播间的弹幕在经历了短暂的停滞后，以一种前所未有的愤怒彻底爆发了。卧槽！我他妈看到了什么？自导自演，真的是自导自演。他怎么能这么恶心？拿自己去世的妈妈当谎言的道具，他还有心吗？简直是畜生，太恶毒了。他这是要毁了苏池啊！如果今天苏池没有坚持要看监控，那他这辈子就完了。林婉滚出娱乐圈，抵制劣迹艺人，滚！愤怒的弹幕淹没了整个屏幕。不是的，林婉看着屏幕上的画面，终于崩溃了。他疯狂地摇头，这不是我，这是 P 的，是苏池陷害我。是你们联合起来陷害我！他像个疯子一样指着我，又指着顾琛，歇斯底里地咆哮着。然而在铁证面前，他所有的辩解和哭喊都显得那么苍白无力。够了！导演的声音冷冰冰地响起，他宣布了对林婉的处理结果。鉴于嘉宾林婉的恶意行为严重违反了节目规定，并造成了极其恶劣的影响，节目组决定即刻起终止与林婉的所有合作，请你马上离开这个岛。这是最严厉的惩罚，被当众驱逐，他的演艺生涯也到此为止了。林婉瘫坐在地上，面如死灰。很快就有工作人员过来，半拖半架的把他带离了现场。从我身边经过时，他用淬了毒一般的眼神死死地瞪着我，嘴里还在不甘地咒骂着。我连一个眼神都懒得给他，跟这种人多说一个字都浪费口舌。一场闹剧终于收场，现场的气氛有些凝重。
好了，没事了。我拍了拍手，打破了沉默。大家是不是可以把那条项链挖出来了？毕竟是人家妈妈的遗物，怪珍贵的。我特意在妈妈的遗物几个字上加了重音。众人，噗，池姐，损还是你损啊？杀人诛心，我喜欢，干得漂亮。对付这种白莲花就不能心慈手软。大鹏最先反应过来，干笑了2声，跑过去把项链挖了出来，交给了导演。一场风波就此平息。而我，苏池，凭借着冷静的头脑、清晰的逻辑和强硬的手腕，一战封神。直播间的观众数量突破了历史新高，我的名字以一种王者归来的姿态，霸占了所有社交平台的热搜榜第一。井号苏池，沉冤得雪井号，井号苏池 slay 井号，井号林婉儿滚出娱乐圈井号，井号顾琛护妻井号，我彻底红了。以一种谁也预料不到的方式，林婉儿被驱逐后，节目组紧急开会，气氛凝重。出了这么大的直播事故，整个节目都面临着停播整改的风险。但出乎意料的是，因为我手撕白莲花的精彩戏码，节目的热度和讨论度不降反升，甚至吸引了大量从不看恋综的路人盘。许多观众纷纷表示，就是为了看苏池才充的会员。资本是逐利的，在巨大的流量面前，所谓的风险也就不值一提了。节目组非但没有停播，反而加大了对我的宣传力度，试图将我打造成新的爆点。于是节目继续，只是嘉宾从7人变成了6人。没有了林婉这个麻烦制造机，接下来的几天，岛上的生活和谐的有些过分。我依旧秉持着能躺着绝不坐着的咸鱼宗旨，每天除了觅食，就是躺在我和顾琛搭建的豪华海景木屋里睡觉、发呆、看海。而其他人似乎也被我带偏了。周宇没了爱慕对象，又亲眼目睹了一场人设崩塌的惨剧，整个人都佛系了，天天跟着大鹏后面讲冷笑话。陈飞和秦朗那一对则专注于自己的2人世界，每天研究怎么把抓来的海鲜做得更好吃。整个恋综硬生生被我们完成了荒岛求生加美食节目。导演愁的头发都快掉光了。他想要的是荷尔蒙碰撞的化学反应，是抓马的爱恨情仇，不是现在这种养老院一般的和谐氛围。苏池，苏池，他又开始在耳机里咆哮，你是来谈恋爱的，不是来度假的，你能不能主动一点，跟男嘉宾互动一下。我把耳机音量调到最小，懒洋洋地回了一句，急什么，缘分未到。导演，他算是看明白了，我就是个滚刀肉，软硬不吃，威逼不行，只能利诱。苏池，只要你能制造一个爆点，不，半个爆点就行。下一季的代言，我给你争取。什么代言？我来了点兴趣。国内最大的床垫品牌躺平系列，成交。为了我的床垫，我决定稍微营业一下。晚上的心动互投环节，大家围坐在篝火前，写下今天对自己有好感的异性。前几天我写的都是椰子树或者我的床，今天在导演期待的目光中，我拿起笔，在心动卡片上郑重地写下了2个字，然后交给了节目组。结果公布，周宇投给了陈飞，理由是他烤的扇贝很好吃。陈飞和秦朗互投，大鹏投给了我，理由是跟着池姐有肉吃。最后轮到公布顾琛和我的选择。顾琛今天选择的心动对象是苏池，这个结果意料之中。这几天顾琛虽然话不多，但他的目光总是不自觉地落在我身上。他会默默地帮我把木屋的茅草铺得更厚，会在我睡觉的时候帮我赶走蚊子，会在我口渴的时候提前把椰子摘下来砸开递到我手里。他正在用行动努力成为那棵不会说话但会掉椰子的椰子树。弹幕一片尖叫，啊啊啊！我的 CP 是真的，他真的，我哭死。他把他说的每一句话都记在心里了。现在所有人的焦点都集中在了我的选择上，我会投给谁？是回应顾琛的深情，还是继续我行我素？苏池今天选择的心动对象是……主持人故意拉长了声音，吊足了所有人的胃口。是大鹏。全场寂静，顾琛脸上的表情瞬间凝固，连大鹏自己都惊呆了，指着自己的鼻子，一脸不敢相信。池姐，你投给我？对啊。我点点头，一本正经的解释，你今天下午讲的那个关于冰箱和企鹅的笑话很好笑，让我心情很愉悦，所以我的心动投给你了。大鹏感动得热泪盈眶，池姐，你就是我的知音。而他对面的顾琛脸色已经黑如锅底，周身散发着零下10度的寒气，他死死地盯着我，眼神里写满了你为什么不选我的控诉。我回了他一个无辜的眼神。一个笑话换来的心动，有问题吗？没有问题。直播间的弹幕在沉默了3秒后，笑得比过年还大声。求顾影帝的心理阴影面积。苏池，不愧是你，永远不按套路出牌。我愿称你为恋综反脚达人。爆点，这绝对是爆点。导演的床垫没有白许诺，我成功的用一个笑话再次引爆了热搜，也成功的把顾琛给得罪了。接下来的几天，顾琛一直在跟我闹别扭，具体表现为不跟我说话，递东西给我的时候力气特别大，以及用一种极其幽怨的眼神时时刻刻盯着我。我烤鱼，他盯；我编草帽，他盯；我躺着睡觉，他还在盯，盯得我浑身发毛。直播间的观众都快笑疯了，顾影帝好像一只被主人冷落了的大金毛啊，哈哈哈哈！苏池，快哄哄他吧，孩子快被你逼成望夫石了。这对 CP 太好磕了，一个闹，一个看，一个追，一个跑 ，all slow。我不是不想哄，主要是觉得没必要。成年人的世界哪有那么多情情爱爱？
再说了，我们只是节目里的搭档，下了节目谁认识谁啊？但是导演不这么想，他看出了这对 CP 的巨大潜力，天天在我耳机里念叨，让我给顾琛一个台阶下。苏池，观众想看你俩发糖，不是想看你俩冷战，你主动一点，亲他一下，我给你加钱。为了钱，我可以忍。这天，节目组发布了一个新任务，双人协作，划船去附近的一个小岛上，寻找节目组藏匿的宝藏。宝藏是豪华海鲜大餐，我和顾琛自然是一组。我们分到了一艘小小的皮划艇，只能容纳2个人。上了船，顾琛还是一言不发，自己默默地划着桨。我坐在他对面，看着他紧绷的下颚线和头顶上快要实体化的怨气，叹了口气。喂，我开口，他没理我，划得更快了。顾琛，我又叫了一声。他手上的动作顿了顿，但还是没回头。顾大影帝，我换了个称呼。他终于忍不住了，转过头，恶狠狠地瞪着我，干什么？你还在生气啊？我明知故问。没有。他从牙缝里挤出2个字，然后又把头转了回去。哦，没生气就好。我点点头，那你划快点，我饿了。顾琛，他手里的船桨差点被他捏断。我看着他气鼓鼓的后脑勺，没忍住笑了。其实逗他一下还挺好玩的。好了，不逗你了。我放软了语气，那天不投给你，是因为大鹏的笑话确实好笑。我这人比较实在。顾琛的背影僵了一下，但是我话锋一转，这不代表你做的不好。你帮我铺的茅草很软，睡着很舒服。你摘的椰子很甜，我很喜欢。你赶走的蚊子，虽然我没看见，但我也心领了。所以谢谢你。我一口气说了很多话，语气真诚。这是我第一次这么认真地对他表达感谢。皮划艇在海面上轻轻晃悠，周围只有海浪和风声。顾琛很久都没有说话，就在我以为他睡着了的时候，他闷闷的声音才从前面传来。那你下次能投给我吗？他的声音很低，带着一丝不易察觉的委屈和期待，像一只小心翼翼伸出爪子试探着讨要糖果的小狗。我看着他宽阔的背影，心头莫名一动。这个在荧幕上高冷自持，仿佛不食人间烟火的顶流影帝，私底下竟然会因为一张小小的卡片跟我闹这么久的别扭，有点可爱。看你表现，我故意说。他立刻转过身，眼睛亮晶兮兮地看着我，像得到了某种承诺。好。他只说了一个字，然后就重新充满了干劲，奋力地划起了船。那速度快得像安了马达。我坐在船头，海风吹起我的头发，看着他卖力的背影和远处湛蓝的海天一线，心情忽然变得很好。或许来参加这个节目也不是那么糟糕。宝藏很好找，我们是第一组到达小岛的。所谓的宝藏就是一个大大的保温箱，里面装着冰镇的龙虾、鲍鱼、帝王蟹，还有各种新鲜的蔬菜水果，以及一瓶红酒。节目组总算当了回人。我们把东西搬到沙滩上，顾琛自觉地去处理食材，我则悠闲地躺在沙滩伞下，喝着冰镇果汁。不一会儿，其他几组也陆陆续续到了。大家看到这顿大餐都欢呼起来。天哪，终于能吃顿好的了。池姐，顾哥，你们太牛了。很快，沙滩上就升起了袅袅炊烟，充满了欢声笑语。大家一边吃着海鲜烧烤，一边喝着酒，聊着天，气氛前所未有的融洽。酒过3巡，大家的话都多了起来。大鹏开始讲他刚入行时的辛酸往事，陈飞和秦朗在讨论某个晦涩的法律问题，周宇则抱着吉他在唱一首伤感的情歌。我喝了点红酒，脸颊微热，靠在沙滩椅上，看着眼前的一切，有些恍惚。这一切都像一场不真实的梦。在想什么？顾琛的声音在耳边响起。他不知道什么时候坐到了我旁边，递给我一杯温水。没什么。我摇摇头，就是觉得有点不真实，很快就会变成真实的。他说，什么意思？我没听懂。他没有回答，只是深深地看着我，黑曜石般的眼睛里仿佛盛满了星光。苏池，他忽然开口，声音低沉而认真，等节目录制结束，你有什么打算？打算？我愣了一下，找个地方好好睡一觉，然后拿着这次赚的钱环游世界。这是我一直以来的梦想。挺好的。他点点头，然后又问，一个人？不然呢？我反问。他沉默了片刻，然后像是下定了某种决心，一字一句地说，我陪你，好不好？轰！我的大脑瞬间一片空白。海风、海浪、欢笑、歌声，所有的一切仿佛都在这一刻离我远去。我的世界里只剩下他深邃的眼眸和他那句石破天惊的问话，我陪你，好不好？这是告白吗？顶流影帝顾琛在全国直播的镜头前向我告白了。我一定是喝多了。直播间的弹幕比我还要疯狂。他告白了，他真的告白了。我的妈呀，这是我能免费看的内容吗？快答应他。苏池，快给我答应他。民政局我给你们搬过来了，请你们原地结婚。我看着顾琛紧张又期待的眼神，心跳得飞快。我该怎么回答？答应？可我们才认识几天，这只是一场真人秀，谁知道有几分真假？拒绝？可是看着他那双写满真诚的眼睛，拒绝的话我怎么也说不出口。危机公关的职业素养告诉我，在无法做出最优选择的时候，最好的办法就是拖延。于是我看着他，非常煞风景的打了个嗝。顾琛，
我一脸无辜的捂住嘴，抱歉，红酒喝多了，有点上头。然后我眼一闭，头一歪，直接装睡。只要我睡得够快，尴尬就追不上我。顾琛看着倒在沙滩椅上不省人事的我，脸上的表情精彩的无法形容，有错愕，有无奈，还有一丝宠溺的笑意。他脱下自己的外套，轻轻地盖在了我的身上，然后他对着我身边那个隐藏的摄像头，用只有我们2个人能听到的声音说了一句话：没关系，我等你，多久我都等。装睡的我身体一僵，我的心漏跳了一拍。这个男人，他是认真的。接下来的节目录制进入了尾声，有了那晚的海滩告白，我和顾琛的 CP 已经成了国民级别的存在，无数粉丝天天在网上嗷嗷待哺，就等着我俩官宣。而顾琛也彻底放飞了自我，他不再掩饰对我的喜欢，每天都像一只粘人的大狗，跟前跟后。我睡觉，他就在旁边守着；我吃饭，他就把鱼刺都挑干净了再给我；我发呆，他就静静地陪着我，不打扰。他用一种润物细无声的方式，一点一点地渗透进我的生活，让我无法拒绝，也不想拒绝。岛上的最后一天是最终告白日，男嘉宾将选择自己的心仪女生进行最后的告白。如果女生接受，就代表牵手成功。这个环节对别人来说可能还有悬念，但对我而言毫无悬念，因为顾琛从一大早开始就紧张的同手同脚了。告白的地点在岛上最高的一处悬崖边，节目组布置得很浪漫，铺满了鲜花和蜡烛。我穿着节目组准备的白色长裙，一步一步地走向悬崖边那个挺拔的身影。顾琛今天穿了一身白色西装，帅得像个王子。他看到我，眼睛里瞬间迸发出璀璨的光芒。他手里捧着一束用岛上野花扎成的花束，紧张地走到我面前。苏池，他开口，声音因为紧张而有些沙哑。我不是一个很会说话的人，我也不知道该怎么表达才能让你明白我的心意。我只知道，从第一眼见到你开始，我的目光就再也无法从你身上移开。你很懒，很咸鱼，嘴巴很毒，一点也不温柔。但你也是我见过最真实、最聪慧、最坚强、最特别的女孩。你像一道光，照亮了我循规蹈矩、一成不变的生活。所以，苏池，你愿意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成为你现实生活里的那棵椰子树吗？我或许不能随时随地掉椰子给你，但我可以为你挡风遮雨，为你鞍前马后，为你做任何事。他单膝跪地，将那束野花举到我的面前，眼神炙热而虔诚。苏池，做我女朋友好吗？海风吹拂，夕阳的余晖洒在他的身上，为他镀上了一层金色的光晕。我的心在这一刻被一种前所未有的情绪填满了，是感动，是喜悦，是心动。原来心动是这种感觉，像有无数只蝴蝶在我的胃里翩翩起舞。我看着他笑了，然后我伸出手，没有去接那束花，而是直接捏住了他的下巴，将他拉了起来。在他错愕的目光中，我凑上前吻住了他的嘴唇。全世界瞬间安静，只有我们彼此的心跳在胸腔里剧烈的共鸣。良久，唇分。我看着他因为缺氧而泛红的俊脸，舔了舔嘴唇，意犹未尽地评价道：